欢迎回到鬼影档案馆，我是鬼影。在每一个黑暗的角落里，总有些不可名状的东西在悄然潜伏。它们无形，却能吞噬人心的安宁；它们无声，却在最意想不到的时刻悄然现身。无论是行驶于孤独夜路上的驾驶者，还是走过寂静小巷的学生，亦或是探寻未知的冒险者，都可能在某个瞬间与这些恐怖的不速之客狭路相逢。这些传说或许早已在人们的记忆中模糊，却从未真正消失。它们隐藏在夜色中，在昏暗的车站、偏僻的乡村和幽静的湖泊里，等待着下一个目标。有人说，那是人类对未知的恐惧所幻化的故事，也有人坚信它们的存在是真实的，只是没有人敢直面它们并活着讲述。现在我将为你讲述5个故事，它们都发生在这片古老的土地上，被细雨滋润的巷弄里，被浓雾遮蔽的山林中，或是静谧无声的湖泊旁。请小心聆听，因为每一个故事的背后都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真相，而你或许会发现，这些恐怖的阴影从未离开过我们的生活。人面犬的传说。这是一个平凡的雨夜，田中浩介是一名广告公司的业务员，30岁出头，生活总是围绕着无穷无尽的加班和业绩压力。那天晚上，他像往常一样拖着疲惫的身体离开公司，外面的雨不大，却让人感到湿冷刺骨。他快速跑向停在巷口的车，雨水顺着屋檐滴落，落在他的肩膀上，让他打了一个寒战。该死的天气！浩介咒骂了一句，发动引擎，车灯照亮了前方的街道。这是他熟悉的回家路，但这一次，命运似乎给他安排了一个与以往完全不同的结局。当他行驶到一条狭窄的小巷时，车灯的光芒照出了一个模糊的身影。那是一只狗，蹲在路中央，湿漉漉的毛发紧贴在皮肤上，看上去瘦骨嶙峋，显得无助而可怜。浩介下意识踩下刹车，车停了下来。奇怪的狗，他自言自语，伸手打开车窗，雨水的气息瞬间灌了进来。他向那只狗喊了一声：“小家伙，别待在路中间，很危险。”狗听见他的声音后，慢慢抬起头。就在这一刻，浩介的心脏猛然一沉。他看见的不是一张狗的脸，而是一个人的面孔。苍白毫无血色的面孔，那双眼睛带着冰冷的光芒，与他的视线相遇。那一瞬间，他的脑袋空白了，寒意瞬间从脚底窜到后脑。不可能，这不是真的，他呢喃着，迅速关上车窗，手抖得差点按错了按钮。那怪物依然站在原地，用诡异的姿势盯着他，嘴角勾起一抹令人不安的微笑。浩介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猛踩油门，车轮碾过积水，溅起一片泥水。他的目光不敢从后视镜移开，生怕那东西突然出现在他身后。几秒钟后，他的心跳几乎停住了，那怪物真的开始追上来。他以令人难以置信的速度奔跑，四肢的动作与其说是狗，更像是一个人在地上攀爬，每一步都扭曲而诡异。浩介不断加速，雨刷拼命将雨水从挡风玻璃上刮开，但视线仍然模糊不清。快走开，快走开！他大声喊着，右脚死死地踩着油门。车速已经超过120公里，但那东西依然紧紧跟在车后，甚至越来越近。他能清晰地听到他发出的声音，低沉的喘息与模糊的笑声混杂在一起。就在即将转入高速公路的一个路口，浩介看到了一辆货车。货车的光芒刺破雨幕，让他短暂感到了一丝希望。他将车开进货车的侧后方，试图以货车为屏障甩开那怪物。令人惊讶的是，那东西竟突然停下，站在原地，像是一座雕塑。浩介的心跳仍未平复，但至少这一刻，他觉得自己安全了。他继续驾驶，终于进入了熟悉的街区。雨逐渐停了，他的心情也稍稍放松，开始说服自己这只是幻觉。然而，当他停车回到家，
走到车尾时，他看见了一幕永生难忘的景象，车尾的保险杆上赫然留下5道深深的抓痕，庞佛一只野兽用利爪狠狠划过。那一夜，浩介失眠了，他无法忘记那双眼睛，冰冷、空洞，像是某种深渊的凝视。随后几天，他开始注意到身边的一些异常，楼下的垃圾堆中总会有一只狗在翻找，但当他仔细去看，那狗的脸上似乎藏着熟悉的表情。浩介最终选择辞职，搬到了乡下。然而，无论他躲到哪里，那双眼睛庞佛总是在黑暗中注视着他。有人说，人面犬是一种来自异世界的存在，会紧盯那些充满压力与内疚感的人，让他们堕入无尽的恐惧中。而当你与他对视后，你的命运就已经被改写。所以，如果某天夜晚你的车灯照到了一只奇怪的狗，记得千万不要停车，否则你可能再也无法回到原本的生活。裂口女的恐怖。这是关于1979年某个炎热夏天的故事。那一年，日本社会正笼罩在一股恐惧之中。一个名为裂口女的传说像病毒般在学校、街道间蔓延。据说，她出没于黄昏后的巷弄，拦住行人问一句看似无害的问题：“我漂亮吗？”千代子是一名普通的高中女生，家住在城镇郊区，学校离家约有20分钟步行路程。那天放学后，她的朋友因补习班而提前离开，只剩她一人独自回家。天色渐渐暗下来，巷弄中响起了她鞋底踩在地面的轻微声响。巷子的另一端，隐约可见一个身穿红色大衣的女子伫立不动。千代子停下脚步，有些迟疑。这条巷子平时人迹罕至，突然冒出一个陌生人，实在令人意外。那女子的身影看起来很瘦，身形有点佝偻，脸上戴着一个医用口罩。“我漂亮吗？”女子开口，声音沙哑却不失温柔，像是一个日常的问候。千代子愣了一下，试探性的回答：“是的。”女子微微笑了笑，然后慢慢伸出手摘下口罩。千代子的心脏骤然一紧，那笑容竟然延展到了耳边，嘴角像是被刀子狠狠划开，牙齿不完整的裸露在外，口中还残留着血迹。这样呢？他的声音变得低沉而诡异。千代子惊恐地向后退了几步，脑袋一片空白。他从小便听过关于裂口女的传闻，但从未想过这个都市传说竟然真实存在。“你还没回答我呢。”裂口女的声音逼近，她的双脚没有移动，但整个身体磅礴滑动般靠近了几米。千代子猛然转身，拔腿狂奔。身后传来那女子低低的笑声，仿佛是猫戏弄老鼠时的轻声呢喃：“漂亮吗？漂亮吗？”千代子拼命跑向家里，几乎撞开了门。一进家门，他疯狂地锁上所有的门窗，心跳快得仿佛要从胸腔中跳出来。他躲在房间角落，眼泪不停地流，耳边仍回响着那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晚上，他强迫自己入睡，告诉自己一切可能只是幻觉。然而，凌晨3点，他突然从梦中惊醒。房间内一片寂静，但他清楚地感觉到有人站在床边。“我漂亮吗？”那声音从他耳边传来，低沉而冰冷。千代子僵硬地转过头，看到裂口女就站在那里，嘴角的裂痕在昏暗的月光下看起来更加恐怖。千代子尖叫着，抓起枕头朝对方砸去，但裂口女的身体却化作一缕烟雾，随即消失。第二天早晨，千代子的家人发现她倒在床上，表情僵硬而扭曲。警察调查后，并未发现任何闯入的迹象，只能将此案列为意外死亡。然而，房间的墙上却多出了一句血红色的文字：“我漂亮吗？”裂口女的故事在日本迅速蔓延，许多学校甚至提前放学，要求学生们不要单独外出。有人声称，裂口女是一个因丈夫暴力毁容而成为怨灵的女人，
也有人认为她是被邪恶的巫术所创造的怪物。如果你在夜晚遇到一位戴着口罩的女人，请小心。她的问题看似简单，但你的答案可能会决定你的生死。如月车站的迷失。如月车站的故事一直以来是日本网络论坛上最令人毛骨悚然的都市传说之一。这段神秘的经历发生在一个寒冷的冬夜，并由当事人通过网络分享吸引了无数人的关注。故事的开端听起来就像是一次普通的深夜通勤，却最终滑向了一个令人无法解释的结局。叶月是一名普通的白领，年轻，对生活充满热情。那天晚上，他加班到很晚，终于赶上了开往新滨松的末班电车。那是条他无比熟悉的路线，从公司到家，这班电车承载了他许多疲惫的夜晚和对家的渴望。电车车厢里几乎空无一人，除了他以外，只有一位中年男人靠窗坐着，似乎也在打瞌睡。车厢内的灯光略显昏暗，伴随着列车行驶的震动声和风切声，叶月靠着窗户准备闭目养神。然而，电车的行驶却逐渐变得奇怪起来。窗外的景色开始与往常不同，应该出现的城市灯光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片无尽的黑暗。即便偶尔有一两盏灯闪过，也显得格外孤单与荒凉。他抬手看了看手表，时间已经过了该停靠下一站的时刻。延误了吗？他自言自语，心中涌起一丝不安。车厢内的广播声迟迟没有响起，车窗外也没有任何熟悉的标识。他环顾车厢，那个原本在打瞌睡的中年男人不知何时已经不见了，仿佛凭空消失了一样。电车终于停了下来，但叶月的心里并没有松一口气。透过窗户，他看到了站台上的标识“如月”，这是一个他从未听过的站名，陌生到让他感到一阵不安。叶月犹豫着是否该下车，但空荡荡的车厢和漆黑的窗外让他无法选择。他抓起包，走出车门。当他站在站台上时，一股彻骨的寒意涌上心头。站台上没有任何其他乘客，只有一盏昏黄的灯闪烁着，似乎随时会熄灭。他环顾四周，发现站台的另一端有一条通往未知方向的阶梯。这里不像是一个繁忙的车站，更像是一个被遗忘的地方。叶月拿出手机，试图查询如月车站的资料，但手机显示无服务。他尝试拨打家人的电话，同样没有信号。站台上的寂静开始令人窒息，他决定沿着阶梯走下去，看看是否有出口。然而，当他来到阶梯的底部时，眼前的景象让他愣住了。阶梯通向一条荒凉的碎石小路，路的两旁是一片浓密的树林，没有任何标识，甚至听不到鸟鸣声。这不可能，这里应该是市区的一部分啊，叶月喃喃道，但现实的景象无法解释。叶月犹豫片刻后，沿着碎石路慢慢前进。他希望能找到其他人，或者至少找到一个可以求助的地方。然而，走了10多分钟后，眼前依然是无尽的黑暗和孤寂。他的脚步声在寂静的夜里显得异常响亮。突然，他听到了另一个声音，一阵细微的脚步声。起初，他以为是自己的幻听，但那声音越来越明显，而且节奏与他的脚步完全不同。有人在吗？他试探性地喊了一声，声音回荡在林间，却没有得到任何回应。那脚步声变得更近了，仿佛就在他身后。他猛然回头，却什么也看不到。周围的黑暗像是一张巨大的幕布，将一切隐藏了起来。叶月的心跳加速，他加快了脚步，几乎要跑起来。那脚步声也随之变快，紧紧跟在他身后，距离越来越近。别跟着我！叶月尖叫，但声音在黑暗中显得无助。他看见前方似乎有一座小屋，窗户透出微弱的灯光，那是他唯一的希望。叶月拼命跑向小屋，推开门后迅速关上，疯狂地将门反锁。屋内是一间简陋的木屋，
四处散落着破旧的家具和尘封的杂物。一盏油灯在桌上微微晃动，让房间增添了几分诡异的气氛。叶月蜷缩在角落里，呼吸急促，试图平静下来。但没过多久，他听到了敲门声，咚咚咚。敲门声缓慢而有节奏，每一下都像是敲在他的心上。叶月屏住呼吸，紧紧盯着门口。有人吗？他颤抖着问。敲门声戛然而止，屋内陷入死一般的寂静。但下一秒，门上的小窗突然露出了一张脸，那是一张苍白而扭曲的脸，五官像是被撕裂后重新拼凑起来，眼神空洞而阴冷。叶月尖叫着跑向另一个房间，却发现房门后面是一片无尽的黑暗。他无法抗拒地被那黑暗吞噬，眼前的一切变得模糊起来。这则故事最早出现在日本的网络论坛上，叶月在帖子里描述了他的经历，并不断寻求帮助。但他的最后一条讯息停留在我听到敲门声了，然后再无下文。网友们尝试联系他，但他的账号从此陷入沉寂。如月车站的传说至今仍是个未解之谜。有人认为它是一个与现实重叠的异次元空间，只有在特定条件下才会显现。也有人相信那是通向另一个世界的入口，进入的人将永远迷失，无法回归。无论如何，若你在搭乘电车时发现列车驶向一个陌生的站点，请记住不要轻易下车，因为你可能再也找不到回家的路。无脸的夜行者，这是发生在昭和时代日本某偏远山村的一则恐怖故事。无脸者的传说在这片村庄流传已久，但很少有人真正目击过它。然而，村里的一名木匠亲身经历了一场与无脸者的恐怖邂逅，这场邂逅彻底改变了他的生活。木匠名叫内田直也，是个年近40的男人，家境普通，凭着手艺勉强糊口。某天，他在一户人家忙到深夜才完工，离开时天空已完全暗了下来。夜晚的山村一片寂静，偶尔传来昆虫的鸣叫和远处流水的声音。内田提着工具箱，沿着田间小路往家走。路两旁是一片片稻田，稻穗随风摇曳，发出沙沙声响。当他走到一处拐弯的地方时，猛然间他感到一股寒意窜上脊背。路的前方站着一个人影，那人影穿着一件深色的和服，静静地站在小路正中，低着头，彷佛在等待什么。内田停下脚步，试探性地喊了一声：“这么晚了，你在这里做什么？”对方没有回应，身影一动不动，显得格外诡异。内田有些不安，但仍硬着头皮继续往前走。当他与那人影擦肩而过时，他忍不住瞥了一眼对方的脸，却在瞬间僵住了脚步。那张脸竟然是平的，完全没有五官，彷佛一张光滑的白布覆盖在头骨上。鬼！内田的声音因恐惧而颤抖。他扔下工具箱，转身拼命往回跑，脚下的路早已被冷汗打湿。然而，那东西似乎并不打算放过他。他听见身后传来脚步声，每一步都带着沉重的压迫感。内田不敢回头，只能闭着眼睛跑，直到家门出现在视线中。他几乎是踉跄着撞开门，然后将门紧紧锁上。屋内一片漆黑，他的喘息声在寂静中显得格外刺耳。内田摸索着点燃灯火，蜷缩在墙角，试图让自己平静下来。但不久后，他听到了一阵敲门声，咚咚。敲门声沉稳而缓慢，每一下都像是敲在他的心脏上。内田战战兢兢地靠近门，透过门缝往外看。门外空无一人，只有黑暗的田野和远处微弱的月光。难道是我听错了？他低声自语。可就在他转身的一瞬间，一张没有五官的脸突然出现在窗户旁。他贴着玻璃，面无表情，
仿佛正用无形的眼睛凝视着内田。内田再也忍不住，惊叫一声昏了过去。第二天清晨，邻居发现内田倒在地上，面色苍白，嘴唇颤抖。他把昨晚的经历告诉了村里的老人，老人听完后摇头叹气：“你一定是遇到了无脸者。”根据村里的传说，无脸者是被遗忘的灵魂，这些灵魂生前没有名字，死后也无法安息，只能以无脸的姿态徘徊在人间。他们通常出现在深夜，寻找目标，只要有人直视他们的脸，便会被夺取灵魂，成为新一代的无脸者。内田从此一蹶不振，终日将自己锁在家中，渐渐与外界断绝联系。1个月后，他的邻居在家中发现了他的尸体，他的脸像是被火烧过般模糊不清，整个人死状凄惨。无脸者的传说在村中再次掀起恐慌，村民们纷纷警告家人，夜晚千万不要独自外出，否则可能再也无法回家。人面鱼，日本深山中的镜湖自古以来便是个神秘之地，湖水平静如镜，清澈的能看见湖底的石子和漂浮的水草。然而，湖泊的美丽只是表象，村子里流传着一则可怕的传说，镜湖中栖息着人面鱼。这些鱼拥有与人类相似的脸孔，眼神中满是怨恨和痛苦。村民们说，这些鱼是死于湖边的亡者所化，他们的灵魂无法安息，被湖水束缚，永世不得超生。佐藤是一名城市里的摄影师，对大自然和奇异传说情有独钟。他常常翻山越岭，为捕捉美景或挖掘民间故事而四处奔波。当他第一次听说镜湖的传说时，他并没有感到害怕，反而觉得这是一个能拍出惊世作品的好机会。人面鱼只不过是村民杜撰的鬼话吧，佐藤对朋友如此说道。他准备了相机、钓具和帐篷，决定亲自前往镜湖一探究竟。抵达镜湖时，天色已渐渐暗了下来，山风裹挟着湖水的湿冷气息扑面而来。佐藤看着眼前的湖泊，心中感到一丝异样。湖水静得异常，没有涟漪，仿佛整个湖是一块完美的镜面。他不禁打了个冷颤，但还是压下心中的不安，开始搭建营地。夜晚，镜湖四周静得出奇，没有鸟鸣，也听不到虫叫，只有风轻轻拂过湖面的声音。佐藤的帐篷里点着微弱的灯光，他一边翻看着白天拍摄的照片，一边期待明天能拍到更多素材。然而，半夜时分，他突然被一阵奇怪的声音惊醒。那声音不像是普通的风声，更像是有人低声呢喃，还夹杂着水流拍打的轻响。有人在外面，他轻声自问，拉开帐篷的拉链，探出头查看。湖面依旧静谧，但在月光的映照下，他隐约看见湖中心浮现出了一些影子。影子渐渐一近，变得清晰起来，那是一条条鱼。奇怪的是，驼们的头部竟然像人类的脸孔，那些脸带着诡异的笑容，眼睛直直地盯着他，仿佛在嘲笑他的愚蠢。佐藤的呼吸瞬间停滞，他猛地缩回帐篷，拉上拉链，心跳如擂鼓般响着。是我眼花了，对，一定是眼花了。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但耳边那种低语声却越来越明显，像是有无数人围绕着他，轻轻喊着他的名字。天刚亮，佐藤就迫不及待地收拾行装，准备离开这片诡异的湖泊。然而，他的相机却吸引了他的注意。相机的显示屏上，昨晚他无意间按下的几张照片让他汗毛直竖，每一张照片里都出现了那些人面鱼。驼们的眼神阴冷，嘴角微微上扬，仿佛在暗示着什么。该死！佐藤低声咒骂，将照片迅速删除。然而，那些影像却深深烙印在他的脑海里，无论他怎么努力，都无法抹去。回到城里后，佐藤试图让自己忘记这一切，但从那天起，他开始频繁做噩梦。在梦中，他又回到了镜湖，
湖面沸腾着，无数人面鱼浮出水面，伸出手势的鱼鳍将他拉向湖底。他在梦中挣扎，醒来后却发现身体布满了淤青，就像真的被什么抓住过一样。他还注意到自己的公寓里开始出现怪异的声音，水龙头滴水声变得无比清晰，甚至在深夜里，浴室的镜子上会无端浮现一个人脸的轮廓。佐藤渐渐无法分辨什么是现实，什么是幻觉。他的精神状态每况愈下，朋友和家人劝他去看心理医生，但他固执地认为这一切与镜湖有关。1周后，佐藤再也无法忍受这种折磨，他决定回到镜湖，将那条诅咒他的鱼找出来，结束这一切。他带着相机和一把锋利的匕首，再次踏上那片阴冷的湖边。夜幕降临，佐藤点燃了一盏提灯，走向湖边。他将灯光映向湖面，那些诡异的鱼果然又出现了。驼们的脸依旧带着笑容，眼睛紧紧盯着他。出来，让我看看你们到底是什么！佐藤愤怒地大喊，将匕首抛进湖中。湖水突然开始翻腾起来，无数人面鱼浮上水面，发出尖锐的嘶叫声。佐藤捂着耳朵，痛苦地跪倒在地。他看到湖中央浮现了一张巨大的脸，那是一个扭曲而狰狞的模样，仿佛凝聚了无数亡者的怨恨。你也来陪我们吧！一个低沉的声音响起，随后一股强大的力量将佐藤拉进湖中。数天后，村民在湖边发现了佐藤的背包和相机，却找不到他的尸体。村民们看着湖面，发现有一条新的人面鱼浮现，那条鱼的脸正是佐藤的模样。镜湖的传说再次在村中传开，人们更加不敢靠近湖边。有人说，人面鱼的数量会随着受害者的增加而不断增多，那些被诅咒的人最终会成为湖中的一员，灵魂被永远囚禁在冰冷的湖水里。所以，如果你有一天来到一座美丽的湖泊，无论它多么诱人，记住不要打扰湖水的宁静，否则你的脸可能会成为湖中的一部分，静静地凝视着每一个闯入者。喜欢这类型的故事的话，记得点赞、订阅鬼影档案馆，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每晚间的恐怖小故事。我是鬼影，我们下次见。